大家好，我是小曾。现在天气的温度是越来越低了，早上起来的时候温度也就才10度左右。这时候有不少的网友私信问小曾，为什么他的车早晨起来打火之后，发动机的转速变高了，而且发动机的这个噪音也增大了，尤其是冷车在起步的时候发动机内能传出哒哒哒的这种声音，是不是车坏了呢？下面小曾就给大家分享原因。为什么发动机的噪音会增大呢？有3个方面的原因。第一个，天冷了就会导致我们发动机内的这个橡胶件变硬。比如我们发动机的机脚吧，发动机的悬置是过滤发动机振动的，机脚胶变硬了就会影响它的过滤效果，发动机的振动就会传递到驾驶室内。第二个当然就是我们发动机的这个皮带了，发用的皮带它连接着水泵、空调压缩机、转向助力泵等等，皮带变硬了之后，它也会发出异响，增大了我们发动机的噪音。第三个，机油到达需要润滑部件表面的时间变长了，因为冬天天冷了，这个机油的粘度增大了，那么的机油的泵送能力就变差了，它到达需要润滑部件的表面时间变长了，这样就导致金属部件它干摩擦的时间变长了，力度也变大了。当然呢，我们发动机的这个噪音自然也就增大了。天气变冷之后能够看到的是车辆启动后发动机的转速变高了，而且转速回热的时间也变长了。这个是为什么呢？因为天气冷了，三元催化器的温度低了，想要升高到正常的工作温度就需要较长时间。为了使三元催化器尽快的升温，行车电脑就会控制发动机多喷油，就导致了转速升高。等待三元催化器温度正常的时候发动机的怠速呢，转速也就自然的就下降了。这也是为什么车辆刚启动的时候，汽车的尾气的味道是特别难闻的，很刺鼻，而行驶了一会儿之后，车辆的尾气也就正常了。更多的司机朋友疑虑为什么自己的车辆在冷车起步的时候会听到这种哒哒哒的这种声音，等到水温上来之后这种哒哒哒的声音也就消失了。这是因为冷车启动的时候气门间隙过大，气门和气门底座之间呢会产生这个撞击声，就是哒哒哒的声音。原因就是自动调整气门间隙的液压挺柱，在冷车启动的时候，挺柱内的机油呢建立压差是比较慢的，还达不到自动调节气门间隙的作用。等待机油建立正常的压力之后液压挺柱就能够正常工作了，气门的间隙就消失了，发动机这种哒哒哒的这种声音也就没有了。以上冷车启动所遇到的问题只要在车辆热车之后问题消失了，就说明我们的车辆没有任何的问题。如果异响还在，我们就要抓紧去到修理厂进行检查和维修了。希望今日分享呢可以帮大家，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关注支持小曾，谢谢大家。